那么，这个时阵是咱敬拜阿罗咱的上帝的时间，咱用一个低调敬虔的心来阿罗咱的上帝。咱知咱的上帝是这么啊慈悲慈爱、恩典满满的上帝，叫咱通活靠。咱用这条诗歌来孝念、来敬拜咱的上帝，咱的主。咱的主是祝福的主，因为主耶和华伊恩典满满，主的恩典够也咱用。主也是了圣神，差派圣神，真做咱的保惠师，真做咱的地上上大的倚靠。咱欢迎圣神来充满咱。你宝座前有永远无名降福，完美救君你强比天后领袖，你的同在有
哈利路亚，感谢主，主，阮相信圣神这个时阵就到阮三个地底。